样简单的值班表，你知道怎么做吗？我们先选中一些单元格，点击合并后居中，表格中间可以输入我们想要的文字，比如三月值班表。在上方菜单栏中呢，我们选择合适的字体大小，并加粗，还可以换一个背景颜色和字体颜色。这里我们根据自己的需要去调整。单元格这里输入人员 ，Alt 加回车，强制换行，输入星期，将鼠标放到人员前面，按空格调整到合适的位置，按 Ctrl 加一，打开设置单元格格式，选择边框，右边框，点击确定，输入星期一。当表格右下角出现黑色十字的时候，下拉填充，并将文字居中。在这里呢，我们继续输入组长、组员、备注，最后可以来美化表格。先把这里的表格内容都设置居中，再选择内容添加边框。想要调整列宽呢，可以在输入内容后选中表格，双击两列交界处自动调整列宽，也可以手动调整。想要调整行高，也可以选中内容随意拉动线条，这样行高也调整好了。你学会了吗？